大家好，我係地產哥哥。新嚟嘅朋友記得訂閱、留言、俾 like， 支持一下頻道，等我可以每日為你送上最新最快嘅香港地產新聞。今日係2026年3月30日，星期一。先講下今日嘅頭條消息。九龍塘惠州街8號大屋易手，商人余錦基家族以1億9千萬成交。呢間大屋實用面積8227尺，持貨超過半世紀。當年佢哋喺1974年只係用75萬蚊買入，計翻今次買出價，帳面大賺1億8900幾萬，升值超過252倍。有業內人士話：呢啲長線持貨例子反映咗香港土地稀缺價值，傳統優質地段始終有價有市。相反，九肚山就出現一宗頗為引人關注嘅大幅蝕讓。駿嶺匯一個高層4房單位，實用1787尺，原先叫價4100萬，後來一路減至2800萬先賣得出。業主持貨6年，計落蝕咗成1590萬，成交尺價跌至約15600幾蚊。呢單成交再次提醒市場，豪宅市場雖然有承接力，但個別地段或者原價買貴咗，樓齡偏新又供應量多，都可能要面對蝕讓壓力。當然啦，有升有跌，長沙灣雲景台亦有業主開心套現獲利。中層 B 室實用664尺3房連套房，最近以1076萬成交，尺價達到16200蚊以上。原業主喺2002年入市，只係俾320萬，持貨24年，賺足750幾萬，升值超過2倍。講完個別個案，嚟睇下整體樓市表現。根據市場數據，今年首季一手成交接近6000宗。當中3月頭至今錄得約2100宗成交，單係新地樓盤就賣出大約1660宗，佔成個市場30%，名副其實嘅賣樓王。分析指發展商推盤步伐積極，加上撤辣效應未完全反映，第二季即4至6月成交量有機會再升2成，挑戰7000宗水平。另外，投資市場氣氛重臨，陳永傑透露，股樓走勢分化之下，樓市重新成為資金避險之選。第一季以公司名義購入新盤嘅宗數按年大升接近50%，連升3年，創14年季度新高。部分新盤投資者比例高達5至7成，證明市場信心重建，亦反映資金回流本地資產。至於二手市場方面，買氣明顯回暖。香港置業資料顯示，上週末10大指標屋苑錄得大約10宗成交，按週升約2成半，重上雙位數水平，創8週新高。而中原地產最新報告，10大屋苑週末錄得18宗成交，按週大升6成幾。配合一手市場近400宗週末成交，今個月一手成交已經突破2100宗，可以話係一二手齊旺。豪宅市場方面，土地註冊處數據亦見火熱，截至3月24日，售價超過1000萬嘅二手住宅有594宗註冊，按月同期上升17.4個百分點，預期全月會突破700宗，創3年新高。代理講明，1000萬級物業承接力強，大手客重出江湖，投資者態度積極。今個3月新盤亦相當熱鬧，全月有8個新盤公佈首張價單，按年大升7倍。發展商策略明確，用優惠價搶先出擊，加上大手客一圈一圈掃貨，一手市場氣氛極旺。中原指樓市小陽春已經提前出現，豪宅繼續充當火車頭角色，帶動市場向上。香港置業亦指出，二手買家入市意欲持續增強。至於利嘉閣同美聯就觀察到多區屋苑保持穩定成交，例如嘉豐台、安基苑、駿賢等，中價盤仍係市場主流。近期港島、九龍、新界樓價指數同步上升，各區齊升，反映整體樓市復甦動力依然紮實，未受外圍不明朗因素干擾。總括翻嚟睇，2026年首季香港樓市交出強勢成績，無論一手、二手定豪宅板塊都見正面動力。雖然個別個案仍有蝕讓情況，但市場主調明顯向好，投資者信心回升，發展商推盤節奏加快。隨住第二季開展，新盤供應持續增加，加埋買家觀望情緒逐步散去，樓市有機會再現一波春暖花開嘅成交熱潮。
未來數月會集中喺地段靚、管理好、供應有限嘅中小型單位。大家睇樓時不妨多啲比較，快手出擊，睇準時機。